一探究竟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沈月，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。你们猜我现在在哪儿？我现在在流星花园的拍摄现场，然后这是一个摄影棚，是我们搭建的。然后这个景呢，就是道明寺的家，里面装修的非常的华丽。然后我们一起进去看一下，然后找一下 F4 那几个不太重要的人。阿Sir，哎，我还真绕不出去。哎，绕出来了，这。现在是中午放饭时间，然后他们现在有可能吃饭。哎，那个是谁？我看不清楚，我有眼镜蛇。嗨，阿Sir，你往后看。嗨，好假。哎，现在我来还是你来？自我介绍一下吧。哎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道明寺